都知道看美剧能学英语，但是这美剧您会看吗？ Hey, what is good, guys? My name is Jerry. Welcome to the official channel of English Remix, where we help you make real progress with your English. Today, I'm going to deal with an age-old question: how to learn English with American TV series.在今天的视频里啊，我们来探讨到底该如何利用看美剧来学英语。I'm making this video mainly to save myself some work. 因为教英语这么多年啊，我被问过无数次，看美剧到底能不能学英语？ I'm gonna answer this question once and for all. 当然能。英语说得好的中国人里啊，十有八九是美剧迷。但是一定也有人会觉着，我都看了好些年美剧了，也没见英语有太大长进啊。那要怎么看美剧才会有助于自己的英语学习呢？为了避免一直重复回答这类的问题啊，现在我就帮您彻底的解决这方面的疑问。今天的视频会分这么几个部分。准备活动，我们来讲讲什么样的美剧才是适合你的英语学习的。练习过程，看美剧时手里捧的到底应该是爆米花还是纸和笔？我们来讲讲什么才是有效的通过美剧来学英语的流程。 Do's and don'ts, helpful tips. 从心态上到方法上，我会给大伙介绍一些你不应该不知道的小窍门。推荐美剧，在视频的最后啊，我会给大伙建议几部很好用的用来学英语的美剧。 So be sure to stick around to the end of the video, guys. Let's do this. 我们从准备活动聊起。最重要的准备活动莫过于学习内容的选择。无论是美剧、电影、纪录片、电视节目、访谈节目或者网上视频什么的，都能帮助您学英语。 But to achieve the best results, you need to find something that is suitable for you. So what qualifies something that speaks English as good material to learn English with? 我给大伙总结了如下几个特质。 In terms of vocabulary, I want you to find something that is not too hard, not too easy, just right.这部剧在单词量方面应该是适合你的啊。I know what you're thinking. What does that mean? What is suitable for me? Sure. 我建议找这种生词率大概在 5% 到 10% 的内容来进行学习。这样啊，既不会有太多的生词来影响我们理解剧情 or laugh at their jokes, 又会有一定的挑战需要我们时不时的查点资料来学习一下。这样既不影响看剧的兴趣，又可以一直有东西学。That.Would have been something that is suitable for us. You want to find something that you're seriously interested in watching. 兴趣是最好的老师，您得找那种看十遍都不会腻歪的东西来学英语。和任何其他您可以拿来炫耀的技能一样啊，英语水平的增长也是需要长时间持续不断的努力才看得到效果的。一旦找到了兴趣，学英语就不再是个痛苦的事儿，而变成了一个很有意思，你特愿意干的事儿。坚持下去也就变得很简单，对不对？ At this point, it would be just a matter of time before you master English. You want to find a TV series with subtitles. 比较理想的状态是既有中英文对照的字幕，哎，又可以选择只看英语字幕。And if you want, 你也可以选择关掉字幕。当然啊，这件事不需要太困扰啊，有时候在屏幕下方贴张纸条这种 low-tech solution 也是很有效的。You want to learn with a show that involves a lot of dialogue or monologue. 想通过看剧学英语啊，明显就得看那种说话越多的越好嘛。这就是为什么没有人推荐看 Mr. Bean 憨豆先生学英语，因为这剧加一块儿也没有几句话，而且说话说出来的也是英音。Which brings us to our next point. You want to find a show that features the kind of English you would like to speak. 今天我们不讨论学英语到底应该学美音还是学英音还是澳大利亚音，今天聊的是看美剧嘛，咱们就只讲学美音。 But here is one little problem, which is not all Americans speak with the same accent. 所谓美国口音啊，其实也分很多种啊。 Which kind of accent would you like to rock?Why don't you tell me in the comments, please? 反正无论您想说哪种口音，当然就得多看这种口音的片子嘛。这都是美国口音，真有那么大区别吗？ Oh, for sure. I wouldn't want you to speak like this if you're trying to find a job in the bank or something. It ain't gonna fly when you sound like you're about to rob the bank, you know what I'm saying? You want to learn with something that is not too old.
不是说老的美剧就不好看了啊 ，The Fresh Prince of Bel-Air、Growing Pains， 有些经典永远不会过时啊。但是剧里用到的一些俚语啊，讲到的很多流行文化什么的，现在已经过时了。您能想象一个满嘴30年前流行语的人吗 ？Even if you can't, trust me, it's not that cool. You want to learn the kind of English that is spoken right now. 满足上面3-4点以上的美剧，您就可以考虑一下了。借用这些原则啊，我们应该可以找到适合自己水平兴趣的学习资料。Now let's talk about how to use these resources. 下面我们来讲一讲整个学习的流程应该是怎么样的，才是最有效率的。练习过程，用你作为教材的这集剧啊，我们至少得看个几遍，甚至10几遍才会有效果。要怎么看，哎，就变得很有学问了。至少在看前几遍的时候啊，我总结了如下的要点和大伙分享。我们先说看第一遍的时候要干嘛。Watch the whole episode of the show, enjoy it, get to know the characters and understand the basic storyline. 第一遍看的时候啊，根据自己的水平来决定到底咱是看这中英双语字幕、英文字幕还是不看字幕。Always try to reach for the upper limit of your skill. 看字幕的原则是啊，看英文字幕基本能看懂，那咱就不看中文字幕。不看字幕基本能看懂，那咱就不看字幕。这一遍的目的很简单啊，基本看懂剧情，了解人物关系。我们再来讲看第二遍的时候都要注意什么。Watch the whole show for a second time, only this time with learning in mind. When you encounter unfamiliar words, phrases, and expressions, you obviously need to use the dictionary.这个过程当然少不了查字典啊，甚至为给 Google 查一波才学得到东西。但是查字典用 Google 查东西会打断整部剧的流畅性嘛？这个多余的动作会让看剧的趣味性大幅下降。所以啊，您需要在保持浓厚的兴趣和学习知识之间找到平衡点。这就是说啊，其实咱不用遇到一切不会的东西都停下来查。这么做可能一会儿您就坚持不下去了，所以您应该只查询和学习如下的几种词或者短语，没整明白会严重影响我们理解剧情的那些单词，因为咱已经看过一遍了，所以这些词基本在哪儿您可能已经心中有数了。这些词必须得查，要不然那故事咱都听拧来了。笑话的笑点 ，I don't know about you， 看别人乐，自己还不知道别人为啥乐，这对我来讲非常不爽。了解笑话的笑点啊，其实更是一个文化学习的过程。您已经在其他地方听过几次，已经有一些耳熟的这些单词和短语，这些词啊，明显处于我们现有单词量的边缘，同时也是我们最需要掌握的单词。而且因为已经在别的地儿咱听过几次了嘛，已经混了个耳熟，学习起来也是难度最小的。自己很感兴趣的话题中的生词或者短语，时不时的让兴趣得到满足啊，非常重要。看美剧这事儿不是一天两天能搞定的，你看出兴趣来了，这才是个长久之计。学会以后可以马上在日常生活中用得上的表达，用得上的才是学得最快的。如果学会以后能够马上在生活中用上那么几回，那这个表达咱就算是真正学会了。一般来说啊，一集25分钟左右的美剧，咱查个5到10个单词或者语言点是可以接受的。However, I do acknowledge that we're all very different people. If you can do more checking and still have fun, or simply enjoy checking and learning everything,Who am I to stop you from doing that? I admire that, as a matter of fact. Please go ahead. And sorry about underestimating you. But for everyone else, which is most people, just remember, it's not about what you force yourself to do for one day. It's about what you're able to happily do every day. 所以无论学多学少，记住啊，保持高度的兴趣永远是最重要的。有关于查什么字典，要怎么查，这能说的实在是太多了。以后有时间啊，我会专门做一个视频来讲。在这儿就说这么一点吧。查字典的时候啊，我建议大伙儿尽量用语音查询，除了速度快以外啊，还可以测试自己的发音，甚至逼着自己去模仿剧集中的单词发音。That's a great thing to do. Before we move on, 我们还需要解决一个问题，听不懂怎么办？这听不懂要分单词没听懂、句式听不懂、文化不理解这么几种啊。但是我们在这儿讲的是呢，啥都懂，就是没辨别出对方说的是哪几个词儿这种狭义听不懂。
这种听不懂的原因非常简单啊，因为剧中人这句话或者短语的发音和我们脑海中平时说这几个词的发音相差太大。哎，那这个问题呢，有如下这么两种解决方式。第一，死磕，听他个十万八千遍，一边听一边练，水滴石穿，我当年就是这么弄的，老费劲了。第二， Come and join my classes, man. Let me help you take care of all of the pronunciations in the entire English language. You're gonna have a lot of fun in there. Most importantly, you will feel like your English listening skill has gone up overnight. Well, not overnight, because it takes a couple weeks for you to finish the course, but you got the idea. 前面两遍看完，咱们该查的词啊、短语什么的，大多数也都查了。下面咱们来讲讲看这第三、第四、第五、第六遍的时候，咱们都需要注意点什么。As you start to watch the episode for the third time, the practice starts. 听懂内容啊，其实只是开始，下一步咱需要通过练习来确保下一次咱听到类似内容的时候还是可以顺利的听懂。我们刚刚讲过啊，狭义的听不懂和没说对其实是一回事儿，所以最有效的提高听力的过程啊，应该就是一个纠正并练习发音的过程。一句话咱说出来的时候和北美人说出来的时候是一模一样的，你想那你怎么可能会听不懂对方？这每句看到第三遍就需要开始跟着练了啊！我们不需要把一集剧整个都背下来，练习时候呢要抓住重点。我建议把练习的重心放在如下的这么几个点上：自己原来最没听懂或者自己曾经读错的很离谱的这些单词和短语，在这过程当中啊，需要注意纠正自己的发音啊、连读啊、语调啊、断句等等这些，搞定这些对于听力的提高是最有用的。我还清楚地记得当年我学英语那会儿啊，死磕过几句重点句子的发音之后啊，听力上那种奇迹般的提高。在这儿必须又要给我们的发音课程打个广告了。I know I just did that. I promise this is the last time of the day, because you will not find another course that is as effective as ours when it comes to pronunciation and listening skill improvements. You need to come and join me. 您还需要着重练习这些马上就能在自己英语交流中被用上的词或者句子，马上就用得上的东西呢，学起来一定是最起劲的嘛。而且用几遍之后，咱就不会忘记了。那我平时我不说英语，我没有英语环境啊，我用不上怎么办？好问题，一个有实际互动的英语环境确实不是每一个人想有就有的。 Well, now you need to focus your energy on the situations that might happen in the future. 比如说啊，在未来有海外旅行计划的各位呢，就可以多练习练习这种机场啊、交通工具周边的英语口语。同时我也建议大伙儿把注意力放在一些自己觉得有意思的表达、顺口溜或者 rap 上面。觉着说着有意思的东西啊，咱才可能总是放在嘴里重复着嘛，经常重复着才能把这个东西记得很牢，平时说话的时候用得上。那嘴里老是喃喃自语的重复点啥什么的，那不跟那学说话阶段的小孩不就差不多了吗？作为一个成年人，你干小孩干的人，这不有病吗？没错，我同意啊，表面上看是这样的，但是咱不能只感叹小孩在学语言方面的超能力，而把小孩们建立这些超能力的手段视为有病吧。这很有可能，说实话的，就是为什么您还没学明白英语的原因之一。您放心啊，任何一个某方面的高人，在他变成高人的过程当中啊，都肯定干过不少和一般人不一样，看着有那么点有病的事儿。这个病啊，咱可以有。Actually, 我祝您早日得上这个病啊。从美剧中学会了一些知识点以后啊，要记住，一个只知道意思，在自己的表达当中用不出来的词或者短语啊，那可不叫咱真正学会了。看美剧学英语的好处之一呢，就是您学到的单词就是打那最地道的句子和表达当中来的。当学会了一个新词或者短语啊，我建议您在重复练习原句的基础上呢，还可以用原句的结构，咱们稍微改那么一两个词儿，造一些自己在身边环境当中马上就用得上的句子。甚至啊，您可以想象一些使用这些新学到内容的场景，自己跟自己对话进行练习。It works beautifully. Have fun with that.Do's and don'ts, helpful tips. 下面我来给各位一些练习过程当中很实用的建议。
摆正心态，咱得整明白，这会儿咱看美剧啊，到底是想学习还是想娱乐？想学习就得多留个学英语的心眼儿啊，这要求您时不时得查个词儿，还得要练发音，那肯定就没有想娱乐那么舒服。把美剧当作教材来学，那就需要您反复看、反复跟读、大量重复，你得做好心理准备啊，我就是来学英语的。在看下一集之前啊，不要害怕还有一些不会的词和短语没有学习，只要不看中文字幕或者不看字幕，咱也能基本的理解这句的意思就可以了。死抠钻牛角尖儿这种事儿是学习兴趣的最大杀手，你记住啊，只要咱天天看一个词儿，哪怕是学会了咱一时忘了都无所谓，相信我，只要这东西是重要的，那么下一集或者下一季或者在另外的剧里它一定还会回来找咱。看美剧学英语的好处中最大的一个啊，就是给您创造了一个虚拟的语言环境，咱每天都有大量的时间沉浸在这个语言环境当中，非常重要啊，我希望您尽量做到只要有时间，哪怕是零散时间，咱都去听去看，其实都不一定是美剧啊，它可以是英语音乐、电影、广播、 YouTube channels、 podcast、 audiobook、 radio、 your English speaking neighbor、 anything、 anybody、You gotta create that environment around yourself. 看美剧学英语啊，需要我们反复看，有时候看到第五、第六遍才恍然大悟点啥，这很正常啊。我建议大伙儿呢，每一集咱先看个几遍，看完一季或者整个剧集以后啊，再回去从头看一遍甚至几遍，你就重复吧。 It works. 哪怕都是说很标准北美口音英语的人啊，说话方式也可能差别很大。 I would recommend you to only mimic a select few characters. Or better yet, find one character or actor or actress and mimic the heck out of this person. 看美剧学英语是个循序渐进的事情，不要怕在初期进步小啊，一季美剧看下来，您可能会发现最难的就是那第一集，看完三五集以后啊，剧中人常用领域的那些单词、幽默的方式、一些背后的文化背景我们都熟悉了以后啊，越往下看它就越简单。我们每个人目前的英语水平、能力范畴、坚持力以及兴趣爱好等等都会有很大的不同。 So what works for me might or might not work for you. That's why you need to take everything I've just talked about here today with a grain of salt. Remember, you are the best person to figure out what works best for you. As a matter of fact, you probably already have something that worked out very well for you. Why don't you share your ideas with us in the comments, please?看美剧学好英语的人啊，多数都花过几千甚至上万个小时在这上面，这明显又是一件需要在相对长的一段时间里持续不断的付出努力才能看得到效果的事情，您得有决心，还得有过日子心。 It's not about what you do for the next month or two. It might have to involve a lifestyle change. I hope I didn't scare you off. If I didn't,咱现在就去找一部您喜欢的，看十遍都不会腻的美剧，一块学起来吧。推荐剧集，下面给大伙推荐几个我喜欢的用来学英语的美剧。 Friends 大俗剧，而且是小20年前的东西啊，按说我不是特别推荐，但是这么多年它能一直占据最热门学英语教材的位置，那一定是有原因的。讲话清晰，口音纯正，玩笑好懂，作为初级或者中级教材啊，完全可以胜任，推荐指数4星。 That 70s Show 这也是个15-20年前的老剧，而且讲的还是70年代的故事。 But I personally like the show a lot and have learned a whole lot of English from it. You can give it a shot as well. 推荐指数4星。 How I Met Your Mother. This show is somewhat newer, just as much fun to watch. 这部剧里的英语口语也很清晰，俚语笑话不断，喜欢上一点都不难。推荐指数4星半。Desperate Housewives. Desperate Housewives is an American comedy drama and mystery television series. 和前三部推荐剧不一样啊，这不是一部 sitcom， 没有罐头笑声，但是讲话更符合真实生活的状态。推荐指数4星半。Modern Family 同样没有罐头笑声，感觉也很自然。推荐指数4星。The Ellen Show. This is an American daytime television variety comedy talk show. 这是个访谈类的节目啊，说话方式和平时北美人讲话的状态更加接近。学习英语的过程当中呢，还可以了解很多北美的文化和名人。
推荐指数4.5。The Simpsons， 辛普森一家人 ，One of my all-time favorite shows。您可别小看动画片啊，北美的动画片很多它就不是给小孩看的。能看懂这部剧里的幽默啊，您需要一定的北美文化积累。觉得自己水平不错的同学们可以挑战一下。推荐指数4.5。The Family Guy， 这又是个动画片，而且文化上的难度比 The Simpsons 还要大。There's some cultural references behind almost every joke。想看懂这个得费点劲，而且还有点查资料的耐心啊。中高级水平的同学们可以用它来帮助掌握一些北美文化方面的知识。推荐指数4。好，有关于用美剧学英语啊，今天我们可是讲了不少。当然，我道理讲得再多，您也得操练起来才看得到进步和结果。The ball is in your court now. Let's find a show you enjoy and get started with this right away. 如果您也有用来学英语的好的美剧推荐啊，也请您在留言中和我们分享。If you think what you saw here is helpful, please give this video a like or leave a comment below. It really helps us grow.Be sure to subscribe to the channel if you haven't already, and click on that notification bell just so you don't miss any of our future updates. Thanks very much for your company. I'll catch you in the next episode. Later!